好，我是 Yuki。今天这一视频的主题呢是一衣多穿，主要呢是跟大家分享一下基础款的大衣的多种搭配。那这一次呢，我选择的是一款黑色大衣，因为我觉得黑色大衣应该是每个女孩子衣柜里面就是都会有的一个单品，而且我觉得在冬天呢，黑色大衣的穿着率也是非常高的。希望这些分享视频能带给你们一些穿搭上的灵感哟。那如果喜欢我的视频的话，一定要记得给我点赞、投币、弹幕、评论。那我们现在开始喽。这件黑色大衣呢，我买的是这种中长款的，然后它的版型呢是非常中规中矩，这种比较基础款的大衣，就是直筒的这种，然后前面呢是这种双排扣的设计，就真的是非常基础的一款大衣。然后它的领子呢是这种斜翻领式的，唯一有点小特点呢就是它的这个袖子，它这个袖子呢它是故意做长了一点点这种款式的，然后是一个纯色的袖子，但是它翻过来呢是这个样子的，就是里面有一个内衬，然后是这种条纹的内衬，然后把它翻过来呢就会显得这件大衣就是比较休闲这个样子。如果里面搭配裙子的话，我觉得就可以直接像这样穿，但是如果里面搭配一些就是比较休闲类的衣服啊，你就可以把这个袖子这样翻上去，我觉得就会是两种特点。然后这件大衣它的一个厚度呢，就是属于这种中等的厚度吧，是这种比较厚的这种呢子，但它里面没有做加棉，只是有一层像这样子的内衬。我觉得这个在里面随便搭配一些属于薄款的内搭，我觉得整个冬天的保暖性也是够了。第一套搭配呢，就是我身上这一套，就是一个黑色的堆堆领的一个针织衫，然后配了一个红色的裙子。这一套搭配呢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然后在上一次的圣诞节穿搭里面也出现过。这一套呢就是比较的气质，然后我觉得出去约会啊，或者说过年一些比较喜庆的节日穿也是非常好的。里面这个针织衫呢是我最近穿着率非常非常高的，你们可以发现我搭配了很多，因为这一件堆堆领针织衫呢真的是非常好穿，然后也非常好搭。它这个堆堆领就是会形成一种不规则，比较随意嘛，然后外面其实搭什么都是可以的。这一次呢搭配是一个红色的，它是一个连衣裙，然后它整个身子呢都是这种螺纹的这个样子，就会比较显瘦一点，这种竖条纹的。然后呢它这个胸前的地方是有3个纽扣这个样子，这里呢形成一个 V 领的设计，我觉得就会比较的显瘦，而且我觉得搭配一些半高领或者说堆堆领这个样子都会比较和谐，作为一个就是黑色大衣的内搭。第二套穿搭呢，我觉得是非常气质，同时也是非常活泼的，因为里面搭配是这一条裙子，这个是在 UR 买的一条就是吊带裙，这个裙子最近真的是最爱了，因为这条裙子它的配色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好看。然后我里面呢搭配的还是这样一件就是堆堆领的针织衫，同时呢我也搭配了像这样一个黄色的，它是一个内搭，因为我觉得这条裙子它也是黄色系的，然后搭配一个黄色内搭其实也是比较和谐的这种。这个黄色内搭呢是这种就是半高领的，然后是那种莫代尔的面料，就是非常舒服，但是是比较轻薄的这种，这个我觉得搭配在里面也是蛮好看的。主要是这条裙子真的是怎么搭配都非常好看，在这一条就是黑色的大衣里面，这个裙子它的配色以及它上面这个布灵布灵的都会显得就是女人味是比较重的这一种，然后这个裙摆也是特别大的，这一套真的是非常非常喜欢。我觉得去参加一些比如过年期间参加一些聚会啊，还有就是出去约会见朋友都是非常合适的。第三套呢，我就是用这样一件就是燕麦色的毛衣，然后搭配了一个小黑裤，这个可以来说就是非常简单的一个搭配，也会显得整个人比较干净利索这个样子。这件燕麦色的毛衣我觉得真的买的超值，我记得我双11的时候买的，就是有做活动嘛，它原价也才88块钱，然后呢这个颜色我觉得真的非常非常好看，它的饱和度很低，是这样一个燕麦色，然后搭配一些就是你放在大衣里面或者羽绒服里面都是可以的。它是一个宽松款的毛衣，然后是一个高领毛衣，它这个高领呢是比较宽松那种，就是不是紧紧的包裹住你的脖子，它是比较宽松的，然后可以这么高一直到就是你的下巴这一块，就是可以把脸部这一块都可以包裹住，我觉得就是非常的温暖。然后这个颜色也是我特别喜欢的，它不是一个纯色的燕麦色，是有一点带杂色在里面，这个颜色真的是很难形容，但是我非常喜欢。它整体呢就是一个宽松的版型，然后下面呢就是像这个样子，是有一个小开叉的，就是一个前短后长的一个设计吧。这个毛衣我觉得搭配一些裤子啊，或者说你搭配裙子，我觉得都是特别好的。这个小黑裤呢，我觉得就不用多说，因为我真的就分享过好几次了，是一个加绒的小黑裤，然后是一个比较修身的这样的一条裤子。冬天就是像这样的裤子应该是最好搭配的，就是你外面穿什么应该都是可以的，就是羽绒服啊或者说大衣啊，你穿在外面都是可以的。第四套呢就是用这样一个条纹的打底衫，然后搭
搭配了一个就是毛呢裤，棕色的毛呢裤。这个条纹打底衫呢，它是这种棉质的，就是也是比较偏薄的这种材质，手感是特别好的。它是一个不是特别修身的，就带有一点点的宽松这个样子，又不是特别的宽松，所以我觉得就是它的包容性也很好。然后它这个颜色呢是这种杏色，然后条纹是这种棕色，就是和这样一条棕色的裤子，我觉得搭配起来是它的色彩上是比较统一和和谐的。然后这条裤子也是跟你们分享过很多次了，就是搭配也搭配过很多次了，是一个像这样的毛呢裤。然后这个毛呢是非常顺滑的这种，就是一个直筒裤，就会显得就是腿比较长比较直。这一套下面呢再搭配一个马丁靴，我觉得就是比较休闲，然后又会比较英伦风那种风格，我觉得我还挺喜欢的。而且我觉得就是卡其色、棕色，它和黑色的一个就是它的色彩上也是非常协调的，就是搭配起来也会很好看。条纹衬衫呢作为一个就是黑色大衣的里面的内搭，我觉得也是比较经典，就是比较出彩的那一种。然后呢，我里面做了一个像这样子的，就是叠穿，里面搭配了一个杏色的像这样子的一个内搭，它的袖子呢是这个样子的。这个之前也跟你们分享过这一件就是内搭了，然后是比较薄的莫代尔这种，就是比较修身那种，就是搭配在里面呢，它就是一个叠穿的效果，会显得就整体的一个搭配比较有层次感嘛。然后我下面呢搭配是这样一条蓝色的牛仔裤，它是一个就是这样直筒型的一个牛仔裤，就是会显得腿非常非常的笔直，会显得腿型很好看，因为它中间有一条像这样的线，就是修饰了一下就是我们的腿型嘛。我们这条裤子呢，它做了一个小小的设计，就是后面是松紧的，我觉得就是对于我们这种就是买裤子码子非常拿不准的人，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安慰，就是它有松紧嘛。这一套穿搭呢，我觉得是比较经典的，然后里面呢做了一个像这样的打底衫的一个叠穿，又会有就是比较出彩的部分。接下来这一套呢，应该是我最近非常喜欢的组合了，就是用这个针织衫，然后搭配一个马甲，而且它们俩的颜色上面都是非常呼应的，就是黑色和红色嘛，就是非常的协调。然后我下面呢搭配的是这样一条就是浅色系的一个浅蓝色的一个牛仔裤，它是一个像这样子的阔腿裤，包括它的侧面还有就是裤腿这一块，它都是做了一个像这种撕碎的这种小造型吧。然后上面呢它是比较深色的，下面呢又是比较浅色这一种，我觉得就是深色和浅色它的形成一个反差，然后搭配出来效果，我觉得是让人意外的觉得好看。这一套风格呢，我觉得是有一点特别，有一点新奇的，我个人还是蛮喜欢这种风格的。卫衣搭配在大衣里面的这种穿法，我觉得是应该是今年就是非常流行的一个穿法。然后这件卫衣呢，它是这种偏宽松的这种版型，然后呢它是有一个小小的图案在这一块，就是一个丑娃的图案，这个图案我还挺喜欢的。然后它这个颜色呢是非常亮的这种黄色，因为我觉得黑色大衣其实已经非常非常沉闷了，如果要搭配一件卫衣在里面的话，我觉得就会选这种就是比较亮色系的在里面，也会显得整个人比较活泼比较阳光这个样子。这种搭配呢我觉得就是比较休闲随意。然后下面呢随便搭配一条就是像这样的阔腿的这种浅色牛仔裤也可以，像这种就是比较深色的像这种直筒裤，我觉得都是可以的。这个就依据就是个人的一个腿型啊，还有你的喜好，我觉得就随意去搭配就好了。这期的穿搭分享就到这里了。我觉得如果你们不是像我一样，就是对于买衣服这件事情那么的热爱的话，其实掌握一些就是搭配的技巧，包括色彩的一些搭配，都可以就是搭配出很多不一样的风格出来。那这期的穿搭视频呢，也希望你们会喜欢哟。我们下期见喽，拜拜。